在阿坝县的东北部，有一片广袤的草原湿地。黄河在这里百转千回，密布的河网在草原上肆意，静静地流淌，涵养着中华民族的母亲河——黄河源头。它就是曼扎塘湿地。每到春季，这里绿草茵茵，花海是川西北藏区的优良牧场。这里除了有随黑白帐篷游动的藏族牧民和成群的牛羊，黄鸭徜徉于花间草丛，苍鹰盘旋于高空，更有珍稀的国家一类野生保护动物黑颈鹤，常成群结伴在沼泽边，是观赏辽阔的川西北大草原风光的圣地。曼扎塘湿地河源地貌发育明显，登高展望，各支流弯弯曲曲，有的可以达到360度的大转弯。河源地貌非常奇特，青青河畔千湾竞流，在朝霞或落日的辉映下，景色蔚为壮观。曼扎塘湿地生态系统稳定，为野生动物的栖息繁衍提供了良好的生存环境。湿地内地势开阔，坡度平缓，河流纵横，湖泊星罗棋布，湖面波光粼粼，芦苇荡漾，是各种珍稀鸟类及水獭、豺、狼、喜马拉雅旱籁等兽类共同生活的家园。附近的岗丘及大草原上水草肥美，牛羊点点，牧歌阵阵，经幡飘飘，莺飞蓝天，帐篷连营，呈现出一幅高原草地人与自然和谐共处的动人画卷。长江的源头巴颜喀拉山，在广袤的青海高原上延展。连绵的奇峰异石，星罗棋布的高山湖泊和茫茫的大草原，组成了一幅美丽的高原风光画卷。连宝叶泽神山就横亘在它的余脉上，其主峰矗立在青海省斑马县、九治县与四川阿坝县之间。神山下，这片古老的草地，就是安多藏族人民世世代代繁衍生息的地方。珠穆沟怪石嶙峋，这些由冰雪包裹的巨石组成的峰林，在远处绵延的雪山映衬下熠熠生辉。
被雪峰巨石环绕的珠穆湖，清幽宁静。雪峰、巨石构成的倒影清晰如画。珠穆湖像一颗镶嵌在枫林里的蓝宝石，散发着奇妙的光华，让人陶醉。扎嘎尔沟是由几个巨大的 U 型峡谷的冰川遗迹和扎嘎尔湖组成。湖的背后，就是高达1000多米的千仞绝壁。绝壁似一堵巨大的城墙，抵挡着城堡外的千军万马。它保护着身后的扎嘎尔湖美丽的遗容，具有孤城万仞山的雄伟与悲壮，体现出莲宝叶泽神山的坚毅个性和阴柔之美。这种刚柔相济的大意境，正是莲宝叶泽神山之大美体现。高悬于海拔3800米之上的措拉玛湖一望无际。措拉玛湖是莲宝叶泽神山中最大的高山堰塞湖，湖面约5平方公里。这里是水的世界，湖泊的王国。水的颜色因树的疏密、湖面的高低、季节的更替而不断的转换。湖面波光潋滟，漫向森林。枝头群鸟和鸣，滴露出闲言碎语。初春的杜鹃低翠，盛夏的山花烂漫，深秋的红叶似火，冬日的白雪晶莹。它使人相信天堂就在这里。莲宝叶泽是雄伟的奇峰异石的世界和艺术殿堂。这里山势雄奇峻伟，充满阳刚之气。山体规模宏大，绵延不绝。湖泊星罗棋布，银瀑飞旋，是高原旅游的好去处。自从阿坝县莲宝叶泽景区开发旅游以来，这里就游人如织，好评如潮。莲宝叶泽既是一个充满幻想、变幻莫测的奇峰异石世界，更是让人充满无限遐想的大自然杰作。
在阿坝县的东北部，有一片广袤的草原湿地。黄河在这里百转千回，密布的河网在草原上肆意，静静地流淌，涵养着中华民族的母亲河——黄河源头。它就是曼扎塘湿地。每到春季，这里绿草茵茵，花海草滩十分美丽，是川西北藏区的优雅牧场。这里除了有随黑白帐篷游动的藏族牧民和成群的牛羊，黄鸭徜徉于花间草丛，苍鹰盘旋于高空，更有珍稀的国家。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现场的各位朋友们，欢迎各位来到2017中国阿坝县扎虫文化旅游节魅力扎虫盛世欢腾歌舞晚会的现场。西北大草原风光的圣地。我们的歌舞晚会即将开始，那现场有非常多的座位，那我们的各位父老乡亲们、游客们可以在我们的现场找到位子坐下来，一起来观看精彩的晚会表演。有的可以达到360度的大河源地貌非常奇特，青青河畔千湾竞流，在朝霞或落日的辉映下，景色蔚为壮观。曼扎塘湿地生态系统稳定，为野生动物的栖息、繁衍提供了良好的生存环境。湿地内地势开阔，坡度平缓，河流纵横，湖泊星罗棋布，湖面波光粼粼，芦苇荡漾，是各种珍稀鸟类及水獭、豺、狼、喜马拉雅旱麦等兽类共同生活的家园。附近的岗丘及大草原上水草肥美，牛羊点点，牧歌阵阵，经幡飘飘，莺飞蓝天，帐篷连营，呈现出一幅高原草地人与自然和谐共处的动人画卷。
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来宾、媒体朋友们，阿坝县的父老乡亲、远道而来的游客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基本上比我这南巴等跟着南巴，年真离了个主播南巴。俺中午晚茶家鸡，一么混蛋南巴，学会叔叔你偏比家前位跟着南巴，前南巴别问呢。7月的阿坝大地，草长莺飞，流光溢彩，一派祥和。7月的阿坝大地，朝气蓬勃，敞开胸怀，喜迎宾朋。在这个美好的季节里，我们走进秘境阿坝，尽情畅游，放飞自我，回归心灵故乡。在这个美好的季节里，我们相约魅力扎虫，心手相牵，载歌载舞，共谱盛世华章。2017中国阿坝县扎虫文化旅游节魅力扎虫盛世欢腾歌舞晚会现在开始。大等比俺用什么呢？俺们都跟这个等等，没都不相看，一弄他们觉得扎起第一顿来了，we俺别看的。亚大等比俺用什么？学习跟着南巴，干位怎么当？作为年纪时间有了。这个第这个是俺做查这个俺觉得，人生界俺们的路上。这个都这个是，俺做演出个咱从都清等中的，咱等起拉等着呢。俺注意那个拉入的，连这些干上注意事情啊。你懂这等的中国俺娃中咱出门给你一块提醒节，演出个咱出，干上地东西比那个工作，大大你是工作的人。天地悠悠，岁月轮回。我们的扎虫切莫沿着茶马古道一路走来，承载了高原商城1000年的梦想。商贾云集，文化交融，我们的扎虫切莫沿着传统命脉一路走来，成就了魅力扎虫华美的诗篇。请听茶马古道响起了千年不绝的马蹄声响，就让我们随它一起梦回扎虫。你比罗大了是真心呐，而咱这些民托更个从克先空色人呢，家地从那么的，而俺用什么的团友？从都去爬查，这个你去想看嘛？咱从节目说进去让我觉得，演出咱从去罗就让我的，差异全难过人有了。原等家地从那么的大部门长，俺心这个人有，第一，俺做那位咱从去英语是听的。兄弟做个了，家里从那么些不认识个事。
下面即将登台的是红原县藏族知名歌手塔尔钦，他曾荣获青海人民广播电台第2届多康地区弹唱比赛第2名。有请他为大家带来歌曲《寻找童年》。老塔尔钦这一呢，拍一的从前的查龙从上，我可能忙这个前位老这个呢，东看也接东林站的，干不你比干子，你比下个头吧。下面西比罗达拉些真的比，雷阳还伢木星不见比，场面干什那个去？呀，俺娃从个爷们本大那把当学个叔叔你偏偏家去跟住那把跟上啊，对呢，对人俺都俺娃个在冲前门的个样子，干看你俺做三种送送的嘞，三种的头你，这个三等你拉出公布办事个雷阳这个钱那么拉60是朋友，雷阳的俺做成嘛了。30个这个啦，不把这个，另外这个真特别，这些门都是关着去。重重独角爬游。我的鼻梁看，重重独角马蹄，我来在那耶，刚日干不得嘛，哦哟，帮助我们做那，哦哟，重重独角爬游。我的鼻梁看，重重独角马蹄，我来在那耶，刚日干不得那，哦哟，帮助我们出那，哦哟，你那是就在那这日，你那当上。重重独角爬根，我随着纪念们。重重独角马耶，我东个的娃耶，阿庆之于能那，哦哟，我当草为心那，
匆匆度着爬根，哦，谁的纪念吗？匆匆度着马耶，哦，东个台湾耶，阿чем就是能那，哦哟，我当草一心那，哦哟。 挂整齐，挂整齐。每一个清晨都能看见太阳，那是阿妈为孩儿照亮的理想；每个黄昏都能看到月亮，那是阿妈等孩儿回到的账房。下面请欣赏由金川籍藏族知名歌手认真为大家倾情演绎他的成名曲。 阿妈，请放心。토름 기념은 아미랑가 월질라정 비레비 원능인 사스게 다원 아미랑가 월질라정 비레르게 금등인 슈니 치친송가라와 아르긴진지 아마 세메데무지 버 나바시 산승노르스 现场的所有的好朋友，大家晚上好！扎黑德勒，一首自己的一首歌曲《阿妈请放心》，带给现场的所有好朋友，也同时祝福我们普天下所有的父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永远的扎黑德勒。 那是阿妈为孩儿照亮理想，让勇敢的雄鹰展翅飞翔，去天空流浪，学会坚强。每一个黄昏都能看见月亮。 那是阿妈等孩儿回到毡房，让理想的游子找到方向，在天涯漂泊不会迷茫。阿妈，你的心是人间最真的情，让每一个孩子的一生像歌儿一样动听。哦，阿妈，请你放心。哦。
着你的声音，忘不了你的叮咛。张黑德嘞，谢谢。后面的朋友，张黑德嘞，你们好吗？每个黄昏都能看见月亮，那是阿妈为孩儿照亮理想，让勇敢的雄鹰展翅飞翔，在天空流浪，学会坚强。阿妈，你的心是人间最真的情，让每一个孩子的一生像歌儿一样动听。哦，阿妈，请你放心。你的叮咛，哦，阿妈，请你放心，哦，阿妈，请你放心，无论走遍天涯，总牵挂着你的声音。忘不了你的叮咛，谢谢张黑子嘞。谢谢。接下来，请欣赏舞蹈《红色记忆》。老外人真来挂正气着。래 참니 남바추 마른독 셔튼 집이 조끼르지게 냠스 지르고毛泽东时代，祖国的人民多么幸福，祖国的江山多么壮丽。可是，我们怎能忘记过去的苦难？怎能忘记毛主席带领我们跨过的万水千山？
军都是钢铁汉，千锤百炼不怕难，雪山一重庭院客，草堂泥禅茶饮旁。作为一名阿坝人，三木能在悠扬山歌的沐浴中长大，现为非物质文化遗产川西北山歌传承人，曾荣获中国西部民歌大赛金奖、中国藏歌会全国10强等荣誉。有请他为大家演唱《阿香罗罗》。Lawa sam lena, pair hangawani chalung songsan. Amdu hangawi mangle jensen payena. Jongku nebjil mangli jan ranter chula serji takma lang patanga. Jongku mangli ran sok chula lawa seji cheyinang de tsayula.
참니 참말라 아상 로로지 빠진 버진비 참이 가스나 로자 자스티 담비 ngartin na yan din simu rishiki fanda na ba chena bi kankamza karin che terko arzatum turtun chimbu a trashi karta kandi thoni rishiki fanda yongla asha lolo sere manglas chena bi nyanan ta phurje bi na ba su thiye ton thambi bontan sha养人之母，俺俩无休几岁数，养为是咋疼啊？
祝福南吧，挂正确，扎西德勒。观众朋友们，你们听过黑帐篷、赛马汉子吗？你们知道演唱者是谁吗？对，他就是我们的山歌王子扎西尼玛。今天他也来到了我们的现场。接下来，让我们有请扎西尼玛为我们带来《天籁之音》。主播那么层面等一个破骨级别，个两年有几的，但那拍的松城呢，差龙雄伟，个话扎西尼冷话的。แต่เรายังก็เลยยิ่งมูสังๆตะลึงนะเสียมือหยามูจ่าจะเลี้ยงงงกี่กันรู้น่ะช่วงนี้การตึกตั้งอ่ะจ่าชินิมาอย่าดันเด่นตึกอ่ะคือก็เลยกันยังมูละงาจีนยามตะร้อนยงจีจุย자, 저기 우리 본다 남바. 저 남바 고모델레. 나 너와 자키니 마이. 아. 고모델레. 니 멍거다. 꽤 청송지야. 고모델레. Jana Jilinji, Quadenche. Samba kono tenda kuchite tuna. Duhe mindeto. Toma, lava igo. Quadenche. Quadenche.
大哥，大哥，这个是切不起的呀。等你今天给主播难办了，那样我有文件这里，那里就我个文件，这是1977个文件一个。呀，赶紧去。Sampasana Satan Lam Yang Sang Sem Ngen Chang Ne Mani Chang Wale Sem Sang Kir Ne Lu Chung Lem Baka 走吧，来吧，一路，来吧。你瞅瞅，老板去打打，呀！向你斗鸡，把南康市这些建筑站，西看这些开为总毕业，东边农把日西所穿你，看我公中那一趴爷爷，可以送上那一无语，看我公中那一趴爷爷。赶紧去！东是这个农村，一路上那早餐家庭住，交通的这小米多近，把那看是这些建筑站，一路一起杀进公毕业，公家农把日西所产业。郭正清，谢谢现场的各位来宾，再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的山歌王子扎西尼玛，谢谢。勤劳智慧的阿坝人承载历史的重托，肩负发展的使命，用心血的结晶和勤劳的双手，创造了美好和谐的温馨家园。热情好客的阿坝人手捧洁白的哈达，敬上甘甜的美酒，真情邀请四面八方的宾朋，一同走进我们的幸福美满的生活。让我们一同走进和谐扎虫。
里拉尊向逻辑单比，俺们梦记逻辑只应跟吃的冷坑，培基只应跟而家的可的，搞出巴顿拉的呢，这这个产品节kimchi琢磨啥的真。用起了正位，俺为没梦记，当整个卡的加入那个的重点，在自己所抢同步的当年，学生参加进中部南当年的，而且了都顿记花拉罗人有了。中国那吧，俺做娘的产品节咋冲大脚的？意为牧女，舞蹈集中表现了牧羊女豪放而又细腻的性格，无拘无束的生活，以及对草原的深情厚爱。舞姿优美，率性天然，深受观众喜爱，多次荣获全国舞蹈会金银铜奖，被很多专业舞蹈学院列为教学舞蹈。中木就一家土地，我进中木南街，这里有了车灯街，西岗村来，让兄看当人品之女，中地电视剧传出有了，家去南木南街样，家是起步头就有了，家住的家是四川的乡亲戚，家住差不多毛一年，三期当妈当，二期当妈，三期当妈做，家家当母当娘。这次的前里的我们忙不几个，车期回去这里有了。
一曲天际红遍雪域高原，一曲圣地唱响大江南北。他就是我们的藏族知名歌手曲儿甲，今天他也来到了我们的节目现场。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曲儿甲。更重托更的跨越西北，来用更是卡巴等，政务吃紧的，跟你们出去比，来更年模式，长龙的这个巴等恰不是。我话奇迹节，才人三头一直跟的这个，下面我讲了话这个近奇迹节，我来用年模式啦，三十能是。Regawa songa chopo namba, haba kumu dile. Santumbur gangi payuri, kang riosa di ngai payuri, kang la mitu chungsa di payuri, zachin babsa di ngai payuri, tangsang nangka di ngai payuri, rochi ngpo di ngai payuri. 向前门的的爱意奔达里，道路路上的爱意中波里，嘎嘎嘎啊粗拍开音，让个咱把啊粗接触音，看下对面啊粗恰出音，爱意刚中啊粗粗撒音，爱意那刚中，你心那前面去拍音啦，爱意。跟着起！跟嘎嘎嘎嘎让春的扎了主席让戏，能想当年的让戏，能想当年的力呀。草莓搞谁呢？嗨！后面的朋友。 Ai payuri, thayir satang ding ai payuri, naksa tusa ding ai payuri, yapso gokong ding ai payuri, renchi tenzo ding ai payuri, reni wangzo ding ai payuri, mupo dongja ding ai pendari, kwanzang nyang to ding a tsu ngar jayin, nata lusho ding a tso noruyin, công cho sân bơ ngã cho cha ni yin, chỉ đi tan chia mơ lan lơ rư lên, chiều à chi mà wo mơ yi nam san, pa yi là con chó, nghĩ xin ngon chữ mê, chỉ pa yi là, pa yi là con chó, nghĩ nam yang cha si bi mơ đơ gì. 跟着起！后面的朋友掌声、尖叫声。怕夜来高中，你先让前面去怕夜啦，怕夜来高中。 再来一个吗？要不要？谢谢，哇，好开心啊！
谢谢。杜琪琪，非常开心，非常感动，能够回到家乡，给家乡的父老乡亲们演出。然后呢，在这里呢，衷心的希望家乡能够越来越好，也衷心的希望，杂冲节能办得越来越好。谢谢，谢谢嘞。还要听是吧？接下来呢，我想唱我的一首新歌，然后呢，这首歌的歌名叫《去西藏》，很嗨的一首歌。我希望我唱这首歌的时候，希望朋友们跟我一起嗨起来，好不好？好不好？音乐，谢谢，谢谢嘞。准备好了没有？耶耶！你们的声音，这边的声音，后面的，跟着起！摇起来，摇起来，荧光棒！谢谢。出发吧，就现在，迎着朝阳背起行囊，纯净的灵魂走在那路上，跟着风我行走，就把孤独当作自由。勇敢的人啊，奔向那高原。世界是嘈杂的，那座是宁静的。你看那五彩的锋芒，神湖畔飞扬。内心是躁动的，花果是慈祥的。你看那桑烟在飘起，内心在起航。出发吧，就现在，抛开疲惫，丢掉失望。嘿，自由的向往，走在那路上。风马下的路人，你有自由喝那烈酒。潇洒的孩子，奔向那高原。世界是嘈杂的，那座是宁静的。你看那五彩的锋芒，神湖畔飞扬。内心是躁动的，花果是慈祥的。你看那桑烟在飘起，内心在起航。跟着起！嘿嘿，嘿嘿，嘿嘿，谢谢。后面的朋友声音，谢谢。最后一遍，摇起来好不好？你看那五彩的锋芒，神湖畔飞扬。内心是躁动的，花果是慈祥的。你看那桑烟在飘起，内心在起航。你看那西藏在前方，欢你前往。欢你前往。跟着起，这是的嘞。
雪莲三姐妹是藏区优秀的姊妹组合，曾多次参加国家省级文艺晚会及中央电视台专题节目录制，其作品及演唱风格融入民族与国际的最佳结合，深受好评和欢迎。有请雪莲三姐妹闪亮登场。刚拉没多我们本身呢，他们不是家里看不当，让亲的人别来养战的当，这个工作是这个巴当啊。科目处咱们去了，没这个当家去养大种直接查去当别，根据嘎斯当这个图表了。下面刚拉没多我们本身嘛，嘎达是当真些了，科目处来养大年么，年是几多啊？扎西德勒，一首好听的《扎西德勒》送给你们。感谢
热情掌声的鼓励。我们是雪莲三姐妹。我感觉到这么多的人，怎么没有3个人的声音大呢？亲爱的朋友们，你们好不好？是吗？藏族人本来就是大家都是高音，雪莲三姐妹是女高音，你们每一个人都是高音，大家好不好？谢谢。美丽的阿爸好美哦。我们是阿坝州的人，是小金的人，但是一直在外，在北京。阿坝州阿坝县是第一次来，感觉到特别的美。昨天到今天，我们一直在到处的逛，感觉真的是特别的美。你们的家乡真的是特别的好看，美，美不美？谢谢，一首好听的《牧羊女孩》献给你们，希望你们喜欢。
折嘎是一种古老的祭祀性的单口相声曲艺形式。折是鬼的意思，嘎意为隔开。折嘎内容丰富，富于哲理，常在春播秋收、修房造桥、迎送贵宾、盛大聚会时表演，深受藏族人民的喜爱。我们这个逻辑培养出来，这个你讲能吃那做通比出你，这个这个你呢，我的参透都是这个你讲，这不恰感情性人了。这个就能懂呢，我个也是讲他是来着的，抓起坑蹲着吧，还用吃把这讲就下一，我那见多顿有次，我这个男的从不是比，抓起我顿些比个那个是个比呢，对了，抓起这个是比不是因为有，兄弟俺今年的这个啦，容易是sao。Ya bekar yo karni kardurji senquin dani yo nga torgun ro navlan navwa tayin dalaro serjin karnga dungsan ru ngarti mandr busaro nga bekar sabi tondr yin beptu yavjin norwayan harcalo, kapsu çimbol harcalo. Nabi kar yung karni yung, kar durji sen kuyenden yung. Nabi kar yung karni yung, kar durji sen Torgon ro ro na la ro no no wa tha yin da la ro na torgon ro ro na la ro no no wa tha yin da la ro na ta na yong yong kar ni yong kar du ji sen yin da ni yong na torgon ro ro na la ro no no wa tha yin da la ro karna dungsando ngerji mandan gusando ya bika sabi tonu yanda petu yajam norwayan ya bika sabi tonu yanda petu yajam norwayan ho ya la ho ya ho ya la so ya ni gara karundo chakarundo yung gaaramo kung chalo kung tindi na mani ko matun da tara mar jamu chaduri ngana gonjo no tong no atara ko chaduri no to pirchi ga me no da la pani chaduri ya ngami ke sabi to do yem tu ge yem norma yama ngami ke sabi to Sabi to
下面上场的是来自青海的藏族青年女歌手泽旺拉姆，她歌声高亢，音域宽广，外形靓丽且端庄，是众多藏族乐迷的偶像，深受歌迷青睐。有请美丽的泽旺拉姆为我们带来美妙的歌声。他一人或者张国立用意，那么才跟他们呢，年纪这真的常为一样当啊。这个节日马屁肉汤茶，那么才跟他们呢，我了那就那父母那个三空个热个的呢。下面我做那么才跟他们，搞都是当真些的，木年纪当比那样啦，年自己就是了。
Guardanche, Juni Montada, Gigi Billion Jubadi, Toma Gabriel Show, Guardanche. 谢谢，谢谢。岁月如歌，百年扎虫，是这方土地的芳香，塑造出商贸名片。继往开来，百年传承，酿成了一场绚丽多彩的民族文化盛宴。回首往昔，我们心潮起伏，情满襟怀；展望未来，我们意气风发，激扬豪迈。阿拉用大卫罗大罗基杰真的成为杂春，但那因地直送的兄弟，
从地界参人些。你为罗达呢展现这个，说真的，蓝我这边在冲起么？但呢，每个人呢就所动他这个当跟你从啊。第三不是写大的事情，我做了做什么的轻松。忙把的养大这些钱，我做了养多不切切的不把这个使用啊。而我从个第一个所说的针对儿的啥话头证，啥话谈起，有心等着被抓起门的是。祝贺阿坝县各项事业乘风破浪，扬帆出海，挑战改革的时代，奔向美好的期待，绚丽的未来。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走进盛世扎虫。
他是一名用生命和心灵歌唱的歌手，精通弹唱，歌喉动听，韵味无穷。他的许多歌曲，比如《吉祥如意》《约定》《草原百灵》等等，在整个藏区广为流传，深受群众的喜爱。他就是我们的藏族弹唱王子谢旦。接下来，让我们掌声有请。老外开始呢，我跟那东人就是了，乡下担心，三季节刚刚年比老外先把灯，我个大年木就是他点比中东行，年比这个把都给看死了，瞧不有。哦，中国男排，咱们开始得了。才让帕克人你走了松是用呀啦拉上罗马才给让你没碰头边松，你们才让帕克人你公主该利用呀啦拉上罗马才给让你怎么叫起来松，你这个松松了啦出来个呀，单独年年干了去来个呀。你们在那拉木扎，拉木扎偏让偏难扎，拉上竹门拉木扎，拉木去偏让偏难扎，所呀来来这个我的竹呀，关正区。Circale tan trencandi piang vi sta tan tola se chemu yon lan jari mu pi gam jantin lere long pa yi se patara vi se chagali so ya la karsara me to tajam do vi ni sang melona tagare ma panda mon daleri ya mama ma ke je mon daleri ya Davza lantur map shanja map shi don tandalere Davza kanda kapshinda kapshi son tandalere Soya la mamu tansere ya Oh, tunggu nambah, sama kasih bareng. Davza shari tonda jinta karla tiyor gata se davza cheze junker mamushke pote selo Sarkar chalo perona ni shantu shada yon la se chalo la min chote se ni zer me kandalon Jimanta de chenye kachi sariya Tansona kaya nata mo sariya Davza ji sip chambanja Davza jinta marmaramba Davza mava daziranja Chemu yon la shashamba Soya la malama jamboreya Jimanta de chenye kachi sariya Tansona kaya nata mo sariya Davza ji sip chambanja Davza jinta marmaramba Davza mava daziranja Chemu yon la shashamba Soya la malama jamboreya关正区，自己区。俺了杨登醒目，人们分担南半，前南壁跟干上。关正区，长明俺了接受当特克那外，让他管你关正区是外因，等那杨些前南区，让他们的年报也是就两的扎这个小比，这个区人们分担南半，前南区里拉那才没办，什么拉丁儿没办，卡里龙塔达维扎西蒙德就关正区。关正区，长壁高升样子，自己去。Garza di maji, şer nem boyerti.
모소 모소 야라도 아딘 중 노르위 포장라리 뭐든지 와르간남 솔만을 디마지 샤르신 속 양그 멜롱라리 손에 모소 야라토르 라동종 까부 지니라리 동심 참보라리国政区自治区。德吉才让，一位来自青海玉树的知名藏族歌手，他英俊潇洒，擅长多种曲风。首张专辑《路》一经推出，迅速风靡藏区，深受群众的喜爱。欢迎德吉才让。لوا ديرتنا تيرنا صورنا يرشرني يومي لوا مقطع تانجينا كلا وبي بوزر جيكا جيزكا لقبوتنا يغنغ بي جيدن دين زوميولا كو تشيجك تخما لامجي بالا نيانكن نامجي غابس تشينبو توبيولا شامني لوا ديرتنا تيرنا غاتق تنلا دانجنشي那我是快手，老三他们的道路跟着起。Balem
夜，俺能着这世界，涌动跟着这世界，我就在等等的当下，大步自己用色的，哪来约定着几年么？感情没有结生朋友，所有人啊，刚的你吉祥啊，刚的你庆祝，啊，刚的啦喽哟，高志杰。这世界，俺能着这世界，还要见着这世界，在为难米嘎去年少，真情盼你下送真的，东哥讲错，他是真你，这是我们结识的哟，所有人刚的你吉祥啊，刚的你庆祝，啊，刚的啦喽哟，所有的啊，刚的你吉祥啊，刚的你庆祝，啊，刚的啦喽哟，啊，刚的啦喽哟，啊，刚的啦喽哟，啊，刚的。站起来嘞！啊，俺娃个周蹦那吧，从嘛刚刚上啊！对了，俺让人从呢，拉拉这个细节的，拉拉这个细节嘛的，俺让个我就讲讲这些，俺怕有些呢用被老外地级责任，敌人听东部，俺就忙着进去。俺娃了，他把我的状态好像生了高，全部相送。改天去，改天去，我的这个改天去。等你，俺让个记的，俺让个拍个记，现在把我公布需要没多少。等你就按照个记子写，20就打哦，那么说就我都要啊。哦。当初南巴松安的那几个话是个，那个那样子人都昂给这样的南巴松伢都昂给这那二巧个，呀，我这错的是呀，昂给这都昂给这些，就你说昂给，就你说昂给，哦，是个啥个？这的，当初刚是当中午时节，俺那个。300当样呢，俺让个罗重新是那么错了，来几身白银，请那么可是得同小娃拦住，上到已经就被摘新闻东西，赶紧去。나이 거라
怎么走？靠我靠不靠？为有难最都给吗？靠我认为国有国为靠人家的能他妈的把这都拍得到网上那一枪哟。那一刚人干不多的 OK OK， 有条的 OK OK， 天天抢那是中华队友，自己的斗气斗气，这都得 OK OK。马上的手机年轻都是靠着严肃，老家都多多车动把掌握我我的哪路出去帮你我也拿错，老家都多多车动把掌握我一人哪路出去帮你那谁拿错？铁路大路希望到我这了，哪路出去年代的技术年代的作业年代的车难动，下场得有 OK OK， 不管都有 OK OK。说我们年都不能说的记得我年安哥的人口跌动，哪路出来的大动用，哪路出来的大干用。我认为过帮助我们真的对手，尊重我们他的也为过了赛也怎么承担那也不懂，就对马要打空的那旁边不出啥，人不一打啥，你往中地啥，呀，俺了空了油，空了蓝皮油，学了中油，送我了零了油，俺了皮油，学了俺油，空了金了马油，你干不赢，送我了穷的早晚你黑皮，结果的镜头永远莫浪的，结果这么激动永远莫浪的，呀，可可说说那家伙，我去叫这个什么？你往东查给什么？什班车查给潘马？你往南查给东马？都是绕看了绕的绕，都就买中家我，西京我那我家里有，西京不在东里这有，那能做家娘做姐家能喝哟，那能就是牛做姐姐哟，姐家那也有西京做哟。那也好着，那也好着，那也好着了喏，那也好着，那也好着，那也好着了喏。高同学，送我这一段嘞。好，谢谢，再次把掌声送给我们的这一位得级残让，谢谢。一顶毡帽遮挡了多少草原上的风雪，一顶毡帽遮住了多少高原炽烈的阳光。送给你一顶毡帽，送给你一顶吉祥如意，送给你一顶毡帽，送给你扎西德勒。擦动灯，掐龙骨比乡下的吃了的人，抓起坑蹲着比乡下的吃了能。前南街下日他们就让我打灯皮皮抓起看样不？
三木哥是一位立体实验的知名藏族音乐人，他秉承传统藏乐的文化底蕴，同时融入时尚与活力的音乐元素，使藏乐焕发出全新的时代气息。今天他回到家乡阿坝县，为父老乡亲献上一曲《安多阿坝》。三库呢，我记当日吧罗英节，这次我忙这个战士呢，库说今节还样大灯，当日节样大你总的这点，我节样大了，都日节话这个还拉说咋有了？别人可能是让人个拍一的了的，伊嘛混蛋那么了，俺都俺娃这边来样是跟不着的了。俺做那个种他们的这春呢，老娃三库嘎达当了单真些。做梦细思着笔，淡白曲起相看。哦，俺多爱我真秀，兄妹那等日兄，落笔金怎么为？昔日白日相看。真凶，心胸张开三皮，我这心外面特别，这次你即将看，俺都爱我真凶。切比derjin中国相看，哦，俺都爱我真秀，东坛纵横马舞，丛里小厮飞尾，就是来呀相看，哦，俺都爱我真秀。扎西德了，郭真切，家去分担了吧？去做点毛嘢。聪明，俺家就是弄个娘的把你郭真切，扎西德了。今天真的非常开心，回到自己的家乡，演唱歌曲。刚才给朋友们带来一首赞美家乡的歌曲《安多阿坝》，非
非常的开心，真的很激动。那么接下来呢，给朋友们带来一首由我和阿坝县的倪妮娜一起带来我们阿坝县杂虫文化旅游节的主题歌曲《杂虫节目》，带给大家。也祝愿我们现场的所有朋友度过一个美好难忘的一夜。祝愿我们的杂虫节圆满成功。再见。江河百川，深深金谷响彻地北天南。阿曲河畔，吸引八方宾朋。哦，这里是山谷传奇的摇篮。美丽杂虫凝结苍墙挥汗，秘境阿坝舞动雪域高原。线上净土，深情把你呼唤。哦，这里是杂虫节目的家园。杂虫节目岁月的歌，时光过往流淌百年芬芳。杂虫节目吉祥的歌，辛辛苦练就辛勤的牧场。杂虫节目岁月的歌，时光过往。吉祥的歌，辛辛苦练就辛勤的牧场。让我们拥抱草原浩大，亲手向前谱写盛世华章。让我们拥抱草原浩大，亲手向前谱写盛世华章。那家着路哟，夜明xem那giờ đi xa yang khổ yo。双人广播，飞云藏起苏比。哦，远的眼中软那里带香气。在出节目不见的门，不见节令我才真知拉多。在出节目摘下的了。就像要战无色吧，在出节目不见的门，不见节令我才真知拉
茫茫草原容纳江河百川，声声金鼓响彻地北天南。魅力扎虫凝结藏羌回汉，秘境阿坝舞动雪域高原。这里是商贾传奇的摇篮，这里是扎虫切莫的家园。快乐的时光总是那么的短暂，相聚的时刻总是那么美好。硬币扎腾抽出满本别爬萨，谁人年样，一直跟你争。演出扎出门，没这个囊库，娘的肉就比做错。你们这帮啊，刚进托儿跟个养的就是么？你的呢，第二等从位和你们。你的呢，扎出节目他参与呢。嘎注意的是呢，经济的。看自己都讲呢，经济结巴啦。扎出节目嘎得是俺做了等干几日哟。在扎虫切莫的舞台，我们欢歌笑语；在扎虫切莫的舞台，我们畅想明天。祝福阿爸，祝福阿爸8万父老乡亲，祝愿大家，祝愿四面八方的来宾们万事如意，幸福安康，扎西德勒。扎虫节目嘎得当年，俺出忙比来比我能通雄啊。俺俺是么的抓起蒙顿些，俺为一么分的吃足家了，抓起得了些。才把满大进来大位接着闺女，扎起大进来大位转错了，3吨这比扎起蒙顿些。这什么村这不等，才能落家用为抓起蒙顿些，抓起得了个喷什么做不了个。朋友们，来宾们，2017。中国阿坝县扎虫文化旅游节魅力扎虫盛世欢腾歌舞晚会到此圆满结束，感谢大家的热情陪伴，请大家有序离场，切勿拥挤。让我们明天晚上高原群星演唱会再相会，再见。中国南巴，跟着南巴，你多这个里中国南巴中扎虫的一块的经济。因这个扎种节，干生地主行为，那个工作，大家有生集中送，天南地亚学生不可能我的经济现实，天南吧，种族的经营的新中，生看没结果的，个人单凭我的新中人钱。跟着南吧，俺是他妈常年的工作，刚就我家的经济，老几说这个道理，他的家里用啊，大厂啦，李某西，李某西，中国南吧，再见。再次给我们所有的朋友们说一句：扎西德勒，扎西德勒。提醒一下大家，离场的时候切勿拥挤，注意安全。是的，再次温馨的提醒一下现场的各位朋友们，在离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谢谢。是的，一定。